今天我们来剁馒头，找饽饽。老面引子已经发酵好了，我们就来和面吧。和面还像往常一样，先给它和成棉絮状。然后再给它加水，和成面团。做枣饽饽馒头要给它揉得久一点，揉得越久越好吃。现在让它醒发5分钟，再给它放在面板上，再给它揉一遍。做枣饽饽的面团比较硬，所以揉起来的时候就比较用力气。枣饽饽是一种传统的面食，每年过年一定要做一套枣饽饽。枣饽饽因为它有五福临门的含义，因为它的上面有五个大枣组成。大馒头已经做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做枣饽饽。把揉好的面团切成两半，搓成长条，切成大小相同的面剂。然后把它揉圆，用布给它盖好，让它醒发，准备做枣馒头。先用花刀每一个在它的中间给它按上一个印，以方便做第一颗枣的位置。红枣要提前洗好晾干备用。做枣饽饽的第一颗枣最重要，只要第一颗枣你给它做的标准，下面的就很简单了。如果做歪了也没关系，你把它毁了，重新揉面，重新做就好了。是不是很简单的做法？
枣饽饽另一个名字也叫五福临门，因为它五颗红枣预示着吉祥。一套是五个，一般人家都做个两三套是少的，因为有一套要拜天公，还有一套要拜祖先，剩下的还要自己吃，亲朋好友做伴手礼。我常常在想哈，做人做事都不要拧巴，但是做馒头做面食一定要拧巴，你不拧巴它就不好吃，越拧巴它越好吃越漂亮。现在做完了，剩下这块面团就是老面引子，留着下一次做馒头当老面用。放蒸笼里让它醒发一会就可以蒸了。大火蒸30分钟，现在已经好了。再打开一条缝，让它先冒气一下，哇！